你很怕我，今日你要是不说实话，我不会让你活着留下。黑月，你到底要干什么？哎，我帮你试试带，怎么不喜欢？你究竟在隐瞒什么？我怀疑你就是杀害杨姑娘的凶手。喂，疯了！不是你要我偿命吗？你去过桃花林的石屋，如果我是凶手的话，怎么会把尸体保存在那儿，还把金针留在那儿，等着你去找吗？